今日讲到另外一边，中国、日本甲南韩的领袖峰会，同款是明仔载要伫咧首尔开办。外界咧叫讲，日本可能会趁大新开的会前会，搁再表明支持台海稳定的立场。不过，若等到正式的会谈，三国可能就会跳过敏感的政治问题，敢若要超无益的代志。 日本首相岸田文雄豆豆为飞行机面顶行落来，准备展开中日韩领袖峰会2天1夜行程。这场3国的领袖峰会是2019年以来4年半来头一届举办。如果日期正式开始峰会进程，会分别举办双边的会談。3カ国の協力の方向性ですとか、あるいは地域国際社会に関わる課題について議論することは。 地域にとっても、大きな意義がある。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会甲中国总理李强会谈，外界咧邀日本除了对双方包括领土、历史的遗留问题，嘛对中国伫台湾周围举行军演，表达日本的立场，唔望中国透过和平对话解决台湾的问题，嘛唔望搁一摆较真推动扩大中日双方共同利益的战略互惠关系。 另外，对韩国岸田首相是唔望在每年两国邦交正常化60周年时签署复合时代的合作协议，推动改善双方关系，进一步强化领袖甲部长级的意见沟通。对于27个3方领袖峰会，美联社分析3个人有可能会撇开北韩、台海、南海在地缘政治问题，针对贸易、健康问题、技术、气候变迁、人文交流甲灾难应变这个大方向，及其具体合作的事项。South Korea and Japan's recent moves to strengthen security ties with the United States have angered China. But experts say the three countries now share a need to improve ties. They say South Korea and Japan want to have better ties with China because the country is their biggest trading partner. 发生社嘛分析，日本甲韩国甲美国的关系是愈来愈密切，嘛互中日韩的政治立场差别真大，特别是伫北韩的核威胁，甲中国、俄罗斯的关系密切，有明显的无同，所以根本无可能有共识。如果峰会了后，嘛会发布共同宣言。分析新闻台是董炳耀。